今天又来介绍新的战役领主，这次是也还是跟卡利岛一样有难度的家伙。I fight for the greater good. Yeah, we all know that. Neophyte of the Mortuary God. 好啦，这次我们要介绍就是大祭司 Katak， 他是尼赫克 The Exile of Nahak 的领导者，然后初始派系难度是困难。适宜的气候是山地，等等你们就知道为什么了啊！它的位置是比较好的啦。瘴气罐产量每回合2，这个算是不错，代表我们慢慢的成长出我们需要的东西。但外交关系跟暗精灵减40%，代表我们完全没有机会有外交。一回合就减40，那更何况后续？但也并非不可能结盟啦，只要能做到他们想要我们做的事情的话，就还是有机会。那移动距离加5%，这是不错，但真正好的就是这个伤亡补元速率加10啊。虽然说我们骷髅战士可以随便替换，但是能一直持续战斗的话，那也不错。那我们的英雄招募容量是巫妖祭司能加2，然后等级能加3，算是不错的，算是不错的部分。那我们初始单位有 Kirin 食腐鸟，这个是非常糟糕，我不觉得很好的东西。虽然防御46是很不错，但你不能强求这个单位做很多事情，而且他们感觉消散很快。那还有神庙泰坦 ，The Hero Titan， 施法者，他可以施两种法术 ，Soul Leeching 跟闪之灼热凝视。那他装备重装甲100装甲还算不错，破甲的伤害有破甲伤害，然后攻击有带火伤害，啊，这是食腐鸟，不好意思，攻击有带火性伤害跟魔法攻击。对，还有破甲，那他还能惊骇敌军，算是非常 算是非常有趣优秀的怪兽，但他毕竟是巨兽，所以说难免会被弓箭手给射成渣性。但不管怎样，我们先看看吧。Yeah， 当然要看一下动画。The sands of time ravage all mortals.Monuments. Even civilizations cannot stand against it. Their remnants lost beneath the dunes, awaiting discovery. By the brave. Oh, foolish.Jump scare. 好，没有，看一下。Like time itself, the living are not welcome in Nehekara. For this is the land of the dead, ruled by the tomb kings, where only the expired may serve. The mortuary cult were the first to deny death's embrace, if not the ravages of time.Lich Lord Kartep seeks to return the cult to Setra's grace. Alright, 之后都是差不多的东西了。虽然说我们好像为了那一小段浪费太多时间了。The Grand Kartep, Grand Kartep 流浪到远离 Nekala 的地方。Kartep 和他的同僚现在处于寒冷的北方。他们任务是找出 The Books of Nagash。已进入 Black Pyramid， 让他得以重获伟大王者对安息教派的支持。首先 ，Kartep 必须先确保此次探险不会受到本地活人的干扰。The Dark Elves see Kartep as a threat， 暗精灵视卡特的到来为一种威胁，那就坐实他们这个想法吧。Let make them fear our mighty， but we。不，但是 truth be told， 我们才应该是害怕他们力量的那一方。那既然我们在等这个读取画面，我们就来讲一下 Kartep 为什么会被流放。
因为 Nehekara 嘛，因为那个啊，这要从 Kimmery 还是活人的时候讲起。Kimmery 都是活人的时候了。然后 Setra 的 Imperishable 创立了安息教派的目的，就是要让他们研究让人类永生的方法啊，不是变成西藏古塔哦，就是要以人类的样貌维持永生的状况。那种想法，原本他们快要成功啊，在那个。就像在塞特拉死后，那个安息教派也一直在努力的试图要达成这个目标，那意思是让那个活人变成永生不死。当然他们失败了，很最后还被其中一个巫妖祭司，他名为 Nagash， 给夺去了控制权。Nagash 也曾经夺过 Himeria， 然后最后他施展了，但是虽然他最后被驱赶。但是呢，在他复仇怒火驱使之下，他用了他邪恶的法术，把所有死人都唤醒起来。所以说，那个 Kimmery 的王，永恒之王，也就是 Setra the Imperishable， 变成一种骷髅，变成那种干枯的不死那个尸体状态醒来，木乃伊状态被苏醒。当然，他们不可能接受这种结果啊！很多王者都是疯掉了，不然就是无法平复自己的心情，但更多的呢，就是像 Setra 这样的国王愤怒，对安息教派感到愤怒。那因为 Katap 没有把他们允诺的安息日带到 Setra 的身上，让他变成了不死干枯的可怜尸骨，所以当然 Setra 就要把这些可悲的背叛者给放逐啊，没有杀掉就已经是万幸了。但 Katap 还是相信。他们有一天能够回到 Himeri， 也就是 Setra the Imperishable 的重用，所以说对啊，他们所作所为都是为了回到 Nehekara， 为了要让他们的皇帝，让他们伟大的国王再次对他们感到有信心。哦，但我们这次深入到 Dark Elf 的领地也不好过啊，有很多 Dark Elf 想要把我们砍成渣性，但他们不会做到的。作为战士，作为最棒的法师 ，Katap 一定也能 overcome the challenge and return to Himeri。Well， 跟那个 High Queen Kalida 比起来，他要回到那个 Nehekara 的那个能力更差了，因为他这边太麻烦了，那个地带太麻烦了，要很努力才可以真正完成他们的目标。好，我们现在听听 Katap 怎么说他的状况吧。His wish exiled me to roam these frozen and barren lands of Nagaroth, but they will not stop me from still serving my king. I have failed him once in the search for unlife, but I shall not fail again.I yearn to journey back to Henry, past the bestial hordes that war with us, and across the cold mountains, harboring a dark, chaotic magic, as unsubtle as it is destructive.If I am to return to Nekara, I must find safe passage. The coast is guarded by high elves and a great ocean filled with peril. Yet these lands of the dark elves and the jungles of Lustria may yet still provide what the mortuary cult seeks.The path to the day of awakening. The answers are hidden in the Black Pyramid. But to gain entry, I must seek out the books of Nagash. These tomes
of our arch enemy are the key to our ultimate purpose and King Cetera's grace.嘿、hey, 好啦，我们感谢 Katab 的演说的讲解。总之呢，我们就要想办法在拿到书的同时又要回到 Nehekara， 因为我们目标跟其他古墓王一样，也是要占据那个黑色金字塔，所以说对我们来说很困难，我们还要跑那么远才可以那个 OK。The insufferable elves of this wasteland see fit to make war upon me. In Cetra's name, I shall have my legions march and choke their fortresses in sand. None shall stand against the mortuary cult. Yes, yes. Only death awaits. 这个巫师有什么特性？我看一下，我先看一下。光明系法师是不错，但我一定要看一下这位法师是什么特性。如果是 knowledgeable 就不错。Is ignorant. Fuck， 我知道已经不是。哦，怒火满腔。我要一个法师对抗步兵加成干嘛啦？哎，算了，有一点点用，但也就那一点点用。这边我们蛮复杂的，因为有些 chaos corruption 就代表肯定有 beast man 在这附近，但我又要怕那些 beast man。No， I shall not。好啦，你还是给我吃补员吧。我们有十的补员，就有他们的补员，就肯定很不错。Never， 六个单位啊，反正我们有那个。我要招募呢，还是不要招募呢？我觉得不要招募好了，我们直接打下去。For the cult， 你就最好不要给我跑掉，来接受我的战斗。Face me， you coward。哦，还不错嘛。噔噔噔噔噔 ！They must perish. Yes, they must perish. 这次敌人的远程不够，我们应该能用 Hero Titan 砍出一条路，扫荡出一条我们的路。Yes, teach them what is the way of Tomb Kings. 然后我们的 Kirin 可以去跟阴森女妖对战，虽然说很巴西。我们也一样，我们跟他的配置好像，我们只差一个弓箭手而已。然后我们多一个法师，虽然说太多法师没有那么好，没有好处，但算了吧。毕竟我们的 Katab 是很强的战斗者，应该说他并不强大，但他有部队不错。我们现在有的部队，其实我觉得我还有机会会输诶。说真的，因为 Nehekara Warriors 并不是那么好，然后我们的 Spearman 应该是很难打过 Dread Spears， 然后他们有一个远程。啊，这只能靠 Hero Titan 的啦。反正本来我的目的就是要用 我的目的就是让 Hero Titan 扫荡出敌人的，扫荡敌人。只有 Hero Titan 能拿到我想要的效果吧？谁叫人家是一只大型巨象？哦，对不起，我手机很大声。嘿、hey, ，好啦，又要进战斗了。果然不讲话还是有点快的吧。好啦，部署，直接跟人家战斗。Kirin's 你就来跟阴森女妖对决吧。
我们有多一点护甲，但少更多领导力。我们速度更快，然后我们攻击跟防御也比较高，好吧？我就相信我的 Kirin。我在想什么部位比较好，这样吗？嗯，拉苏，白密一点的阵会比较好。Got tap and you， 那你站这里面，好 ，fight this is。我不太想要，我虽然想要跟阴身女妖打，但我也不想要跟剑奴或那个黑石射手决战。来吧，来吧。Gaze， 哦，可以放。等一下，现在。哎，有放吗？有。啊，真打到建筑物。不过，对这个角度不错，跟我猜的一样。Kirin 攻击 ，fight those unworthy men。I mean， 哇耶 ，Kirin 正在输。哇 ，Kirin 撤退，你们怎么会输？可恶！应该是因为领导力。天哪、啊，超差的。哇，他要等，好吧 ，Soul Leech 太远了，好吧，准备。我就说 Kirin 很糟糕吧，各位，啊，超糟糕的。先把黑石射手给打多一点伤害。再来吸他的魂啊 ！Kirin 真的爆了，天哪 ！Yeah， 这是什么？哦，减护甲，但生命值高于50%就不行。到别人后面去放法术，这是什么？哦，这个我知道是什么。来吧，沙尘暴，这真的很棒。啊 ！Oh God！Fucking hell！ 哦，有，烧他，卷死他们。Solid chain。大哥，你到底放不放法术啊？呀，滴 ，laser， 这强化你，好强化你，没办法，我们单位本来就比较差，法师跟他们打，打他们，呀，危机。To Hemery， 快点帮助他，帮助法师。I'm ready. Even if you're ready, I cannot tell you to do this. Yes.损伤够了，没关系啊，这队就算丢掉了。干得好！哎呦，他冲过来，他冲过来了。Cannot let you do so。快！走啊 ！Charge！Attack him now！
And you guys come. Our mage is fighting as well. Incantation of power. Teaching lesson. By 虽然说很糟糕，但是打来协助你的老大，啊，让我们的 Hero Titan 跟他单挑就好了。Hero Titan 血很多，不用担心。The Stylish Grab， 放法术啊！我们唯一的远程就是法术。Mano， 哦，赢了。他跑掉了。哦，不错不错，这个法术还不错。哇耶！快快快快快追上他 ，Hero Titan， you can do this， damn it， you can do this， fuck， he's fucking slow as hell， he can do this。又为了这個、算了，我们应该每次都会有两个这个东西可以用吧，但是我觉得没有意义啦，对吧？话说我们现在也得撤退。哦，射击 ，shoot， yes， 哦，阵亡了，好，结束。He's dead。血战险胜，好吧，我承认。第，因为我们没有拿人数优势出来，就直接跟人家打了，所以说对啊，没办法。除非我只用 Hero Titan 冲上去吧。我们剩下75个单位，但我觉得 Kieran 我一直都没有好感呐、啊，反正死就死吧，So be it。但是撤退是肯定的，我们没办法再战斗。哦，真兴趣，真算好。哎，好吧，不过那些卡哈 Warriors 还是不错啦，杀了88人，但是对啊，就还好。Grand Katap 杀了21个，应该是那个暴风沙尘暴那个法术的关系，那个法术真的还不错。可惜我刚才都没有遇到太多人，所以说我没办法，就是这样子做，我没办法让卷死一堆人，那种酷感，可惜又可恨，怎么会是这样的结局？哎，不过说真的，我们真的很麻烦，对手 Dark Shot 很多，我们真的得撤退啊！我们现在虽然赢了，但人数少太多了，下一场可能就会输了。真的要再打的话，可能就会输了。虽然说我们把他领主给干掉，把那个 Dread Lord， 差点不知道他的名字怎么念，我们把那个 Dread Lord 给打死了，是没错了。毕竟我们骷髅战士反正就赢不太过 Dark Elf 的部队，所以说我也没办法。
Dark Elves， 虽然说也没有，虽然说他们防御很差，但是也不代表他们攻击就弱了，他们攻击很强劲。所以说，对啊，我们攻击也不够强劲，然后防御也不够。对，哇哩嘞嘞，我只是想要看一下新闻。话说最近各位踊跃投，不对，不能在这边讲，啊啊啊啊啊！好，看手机真是危险的一个行为。好吧，不看。但是我原本想说要看一下我那个状况。Bestia Sword， Blocking。Praise be to Osiria。Yes。Praise me to Osiria， 然后还没有好。Yeah， battery。好吧，我们真的需要 replenishment 就回复吧。跑吧你，跑多远？能跑多远就跑多远啊 ！Die。好吧，我们想办法离开。哦，好吧，我们不能离开。但我要补，我一定要补点兵力才行。这样吧，这边还是我们的领地，所以没欢乐。I mean we can't 欢乐。哦，好了，王朝智慧，我们要研发什么呢？哎呦喂！Let me see， 对了，我觉得我们会用到，我们能用的很少啊，而且 Katap 因为它的位置的关系，我们会更需要在守第一个行程花时间那边等东西。那我想一下，我们用什么会比较好？那巫妖祭司好了，这个第五王朝惠特普有给祭司更多的成功率跟等级。还有魔法之风，这个对我们来说很有用 ，because we need wings of magic。那我们看一下我的首要行程啊，还有这里 Titan Peak 跟严峻，这在哪里？哦，这是这里。我觉得这应该是空的，真的是空的。但是我不希望是空的。我们应该放方尖碑好啊，对，放方尖碑好。好。放方尖碑，我们才可以控制这边的 Chaos Corruption。毕竟这边有 Dark Elf， 也有可能有 Beastman， 所以说会有 Chaos Corruption 是很正常的。我们必须要清掉这些不该对我们有危害的腐蚀啊，不然也很难做事。他们会怎么行动？哦，他跑掉了。They run like a coward it is。好了，没有，他们回去补给。好了，我需要更多人力，我才可以对那个城市发动攻击吧。但是他们的那个 power rank 比我们还高很多哎，不然我们的那个势力条并不会那么短。太可怕了！还有一对 beastman 在跟我们开战，不知道他们在哪里。Where will they be? The day of awakening。 我们要不要再前进一点呢？五个单位，这边有十个。好吧，所以说我们现在不招募不行。这样太花时间了，但是好像对啊，没有差。对，我们不需要这么多长枪手啊，对啊，为什么会点长枪兵？这样吧，就用两回合的时间把东西给补起来。
加快脚步，嘿嘿嘿。哦，哎，他居然会来跟我们打，天哪！好吧，看来我们等一下招募没办法那么多，真糟糕。十小部落倒是比我们弱很多，弱一点。来 ，Let me see。This will fail. No. 哦，14个单位啊。啊，我们不能撤啊！现在我们只有1、2、3、4、5、6、1、2、3、4、5、6、7、8、9、10、11个单位。13吧，他们哎、欸，不对不对，十，我想一下，14个单位啊！天哪！好吧，我先把这些都解掉吧，我们只能撤退。Retreat to our land. For the mortuary cult. 对啊，我们在那边再把东西招募起来吧，反正我们有时间。这绝对不是逃跑，各位。啊！这叫战术撤退 ，Tactical retreat。Because they got too many things. We need a tactical retreat. It's not shame to be retreat. It's for us safety. For our safety. So we need to retreat.骷髅战士 ，We need some more skeleton。他们应该在这里。可恶的家伙，居然想要一直来劫掠我啊！你以为你能这样子吗 ？Definitely not。他后面应该还跟着援军吧？但我觉得应该可以。哎呦，不行啊！停！因为他在劫掠我，所以说我没办法。很瞎，听起来很瞎，但没办法。Tomb King 最怕被劫掠了，因为随便被劫就没钱了。我没有赚钱的设施，我们应该说我们赚钱设施没办法补足我们被劫掠的问题，所以说很麻烦啊。不过当然只要建成就好，建成就好。如果玩他们的话，我想我们要花很多时间在往很多时间在稳固第一个地盘嘛。Oh, they fight us as they want.好吧，虽然很不好意思，但我们得再打这场战斗。They are too many. We must fight and make our stand. 这是他们多了骑手，可是他们的远程很烂呢。这是他们的远程很烂呢，因为单手弓并没有办法造成什么重大的伤害。但是他们还是有一些很要紧、很对我们来说很麻烦的单位，例如这些 Dark Riders with Shields。然后还有对骷髅人来说非常难缠的 Black Arc Corsairs， 不好意思，我每次都念错。虽然说 Bleak Sword 并不是个威胁，但对啊，我们还是没办法做太多事情。但这次我们有丰富的 Archer 阵容，所以说我觉得我们可以轻松的把敌人太靠近我们的对手打死，让他们死亡，变成我们的一部，变成被我们控制的东西。We must control land for our own greater good. 虽然说，我觉得打完这场战斗，我们今天应该就到这边结束，不然就太麻烦了，不然就太久了，应该这样讲。总之，我们就打掉这场我们就打掉这个敌人，然后对，我们就来总结一下我们会怎么做，我们会怎么走。
他说因为这是预录的，所以说我也不知道我们到底，我们应该各位看这个影片的时候，三国应该也出了，所以说，对啊，所以说可能各位对这个的想，就对各位对战锤的兴趣会越来越降低，毕竟很少人真的对这个有兴趣嘛，我也清楚。当然三国我也想要做一些派系简介，但是要让我先，就是让我在战役，我会先录几个战役系列出来这样子。好啦，我们开始战斗。这个魔法之风超低的，来读一下。Give me more strength. Yes. 好吧，不得不说，我们这样一个尼赫卡拉法术，一个光明系法术，还算不错的搭配。好啦，来吧。Boom 拉苏，厚一点哈。哦，对，我忘记把 Spearman 放到旁边去了。啊，铁战力。Normal 战争。好，然后你站在这里。Lich Priest， 好 ，Start our fight。Teach them a lesson. For us are meant to be rule your kind. 因为他们是进攻方，他们这次就很主动啊。这是件好事。And, 准备接战。哦，绝对要记得把你们把规避金扇关掉。Soul Leeching Landlord。后退点嘛，大哥。来，让你跟那个打。哦 ，Dark Riders 一下就被我们打退了。好，赶快。射击。哦，对哦，这次我们敌人比较多，所以说，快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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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过来，放啊，我的龙卷风 ，Power of Emily， 在哪里？哦，也来了 ，What？ 这个位置好糟糕、哦，天哪！啊，曼达，非常优秀啊，有弓箭手，我的部队就强很多了，对吧？射击进去。话说他们打不过 Crusader Temple 吗？放法术，你们也该过来一下，是吗？呀，哈哈，好了 ，Tyr Titan 来，阿干，我们的部队被打败了。萨德苏德尼亚，快快快，去跟他打，不要让我们的领主被他攻击了。好，我们回来射击。贾夫短剑诅咒。很好，那些卡哈 warrior 才是斩杀的对手。好，走走走！哇，我的法师还在，我的法师还在，减你护甲强度。哎，不要好，你现在是放法师好了。好，你们射击射击射击，努力努力，因为我们是单体单位对单体单位，没问题。啊，不要射击他们吧。没办法，来不及。哦哦哦，他们快不行了。好吧，我再放一个旋风吧。啊，不行，这太远了。贾布的短剑诅咒。
召唤乌沙比特。哦，他们应该不行了。Army loss penalty 应该是开了。What？ 竟然打不到。好，来了，干掉他们。Kill them more for our mortuary cult. Yes, because they dare to challenge us, so we must destroy them as well. 好吧，这些 Crusader Handballs 给弄多点伤亡啊。哇，不错，我们有弓箭手，这真的会打一点。我这真的比较会打了，因为我真的很习惯有弓箭手在我的队伍中，我太习惯了。你们抓得到吗？你们追击得到吗？因为我现在没唯一麻烦就是要把这些 Corsair Handballs 给打退，因为他们血太多了。快快快快快，多砍几只，多砍几下，好不好 ？Please make them suffer from your attack。虽然杀了四个，但还是有东西嘛，杀杀杀 ！Keep on killing, keep on. I need you guys kill more faster.斩杀多点哦，这次伤亡真的不错了，伤亡现在真的不错。完了。哇、wow, 欸、哦，哎哦哦，好，解决这场战斗，哇，掠土上风，好啦，我们今天录太久了，四十几分钟，没办法，因为他 Katap 这边的环境比较不太适合，对，会比较多战争要打，很，而且我们兵质量又不如 Dark Elves， 所以说很当然我们会很需要守控来赢得战斗，又损失了一堆骷髅兵，但骷髅兵一直都不是我们的 major concern。如果他是 Tomb Guard， 我搞不好还会比较伤心一点，但他只是普通的 Skeleton Warriors， Skeleton Warriors 就随便丢没关系啦，随便死，反正我们下一回合我们就可以再招募一堆满的了。所以说 Skeleton Warriors are truly a mischief for our army， 弓箭手跟那些 Kaha Warriors 才是比较重要的点。食腐鸟，我们也没有他，也过得很好，所以说对啊，没差。食腐鸟根本没有用。如果是假夫的食腐鸟那个军团的话，觉得还比较好用，因为他们可以扔炸弹。但是原版的根本就没屁用，这跟阴森女妖一样，鸡肋到不行。虽然说是阴森女妖打败那些食腐鸟的，呵呵，好吧，那没办法。但我就是个人真的不太喜欢这种脆弱的飞行单位。所以说 Razorman 因为有讨厌那个 Tic Tac Toe 有提升他们的那个 Pterodon Riders， 也就是翼龙骑士的能力，所以说让翼龙骑手并不是那么的激烈。当然那也是因为有 Tic Tac Toe 的加成，如果没有 Tic Tac Toe 的话，那翼龙骑手也是没有很强。那我想想看还有哪些飞行单位，哦不对，像天马骑士那就比较强，但是那毕竟是人家顶级单位嘛，哎也没办法。所以说我们这种弱小的，我们就只能使用弱小的飞行单位，真的是有够可怜。但是对啊，也不算差，但是近战防御虽然很高，但是感觉不出来啊，一下就死光了，哎，真可惜。总之我们赢得了这场战斗，这场战斗的对手也非常的脆弱，没有我想象中的来的厚。虽然说 Dark Elves 才是对我们造成了一些伤害，尤其是这些 Handballs， 他们让我们追着跑，谁叫我们骷髅人走这么慢 ？We are not fast。就算我们没有重装备，这些骷髅也是走得跟慢的跟什么一样。哎，好像没有弓箭手，骷髅弓箭手也是很不错的东西，而且吸血鬼没有，吸血鬼 Vampire Count， 我说吸血鬼伯爵没有弓箭手这种东东，真是太好了。当然，有些模组有给那个有给吸血鬼加弓箭手了，也一样是骷髅弓箭手，跟我们的这个尼赫卡拉骷髅弓箭手差不多。但那也没什么啦，对啊，这真的没什么。No, not a big deal, not a big deal。对啊，我很快就要回到战场，我们胜利的象征，胜利的音乐。我们再多点 replenishment 吧，还
还不错。Give me more replenishment。其实我应该要把他们弄成脏器官，对吧 ？Yes, they die。他们是进攻方嘛，所以说我们等一下又可以招募到这三个兵员去跟他们打。哦，他们的真的是力量正在减弱，被我们削弱很多。赶快来做总结。哦，对，我们还没看 Katef 的技能，因为刚才那一场没有升级，现在才升级。好吧，我们赶快来看 Katef 的技能，赶快讲解一下。不过说真的，他是尼赫卡拉法术的，就是使用者啊。Yes, they does not match you。好，赶快，我想看一下战斗经验的部分。OK。好，我们是使用尼赫卡拉法术的领主，这个是使用尼赫卡拉法术的领主。可是我们真正好用的东西是这个沙尘暴技能，对，可以减冷却速率跟再加一次使用几率，这个是很好用的。但这些就还好，虽然说领导力增加是不错啦，这个也不错，因为巨攻嘛，有加巨攻跟普通乌沙比特的能力，我们应该会很需要那些小东西来为我们的。往回赫莫里之路做准备，这样子，这个我也不知道。古墓守卫者这个还比较好，因为可以招古墓守卫 Tomb Guards， 而且還加补给啊，还就很好。巫妖领主，因为我们是祭司，所以当然要使用这种东西。那这个也不错，因为魔法之中存量是魔法师最需要的东西嘛。那这些就要看了，这个也要看，应该不是护锁啦，所以说没关系。我们最会要用的应该是聚魂冠这个坐骑，聚魂冠坐骑可以让卡泰普变成炮兵，虽然还是好像对，还是可以施法，但我们的攻击模式变成使用炮兵的部分。那当然这边我们应该会点阿萨夫之剑跟日灼石骨啊，毕竟我们会很重视我们初期得重视骷髅战士，当然这个也很重要，因为我们会用很多弓箭手，虽然说赶路人是一定要的，但。对，蓝线应该也是灵魂收割者，然后这些有的没的。我们再自动解决掉这场战斗。Yeah。Yes， 让我们做点事，让我们结束这场。Ah, fuck you guys。好啦，说真的，我们不能玩那么久。那我们今天先到这边结束。如果各位认同 Katef 作为我们第一个要游玩的领主的话，就给这个影片一个赞吧。那我们就下个影片见喽。下个领主我们也是最后一个要介绍的领主，也就是 Black， The Witch King， 他也算是巫妖王。总之就是 Arkham the Black。那我们就下集见，拜拜。